大家好，我是罗乃圈，好多谢各位关心家庭发展基金和关心香港家庭的朋友。趁着这个时候呢，新年快到了，就跟大家拜个早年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壮，万事如意，当然是万事如上帝的心意啦。你可能知道我都很喜欢玩字，所以趁着这个新年要来的日子呢，就写了四句祝福的说话呢送给大家，是用新年快乐四个字开始的。新就代表新的一年新开始，年年更新疫情止，快快实现未来梦，乐在主恩齐唱颂，祝福大家。